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新的一年呢才刚刚开始，可是呢不但疫情还没有减缓，乌克兰的紧张情势也让人担心，俄罗斯和北约是不是真的要开战了？ Какие-то политкорректные формулы указали на то, что дальнейшее скатывание ситуации может привести к самым непредсказуемым и самым тяжелым последствиям для европейской безопасности. 从去年底以来，俄国陆续集结10万大军到乌克兰边界，尽管对外声称是例行性的演习，但欧美各国担心也有可能是为了入侵乌克兰做准备。过去这个星期，俄国、北约、欧洲安全合作组织等多方代表紧急会面协商，但截至14号，紧张情势还没有和缓的迹象。乌克兰为什么会成为北约和俄罗斯的冲突前线？俄国到底想要什么？北约又会如何回应呢？ 乌克兰之所以成为冲突前线，跟地理位置和历史文化脱不了关系。乌克兰东边是俄国，北边是白罗斯，西边跟波兰、斯洛伐克等东欧国家接壤，南边则是掌控俄军从里海进入黑海的水道。乌克兰自古以来跟俄罗斯的社会和文化渊源非常深，有30%国民的母语就是俄文，也是前苏联的加盟共和国之一。俄国之所以开始焦虑，是因为乌克兰从2013年底到2014年爆发广场革命。 导致原本亲俄的总统遭到推翻，随后呢，发展路线和民意呢就比较倾向跟欧盟拉近距离，以及加入欧美各国组成的军事同盟北约。但这样一来呢，北约就会直接靠到俄国的大门边上，让莫斯科是相当的不安。2014年，利用乌克兰广场革命期间国内濒临分裂的局面。 俄国派兵占领了克里米亚半岛，同时还支援乌东的分离主义分子独立建国，导致乌克兰国土遭到分裂，而且陷入长期内战。一直到今天，俄国在谈判中还是主张北约所谓的侵略性东扩，让他们深感威胁。And for a long time, we have had a balance on the European situation. But then NATO has started to aggressively expand to the east. Enlargement is a dangerous thing that has been accompanied by many offensive actions. 如果摊开欧洲地图，可以看到，随着北约从1949年的12个创始会员国一路增加到现在个30个国家，确实是越来越接近俄罗斯以及由俄国主导的欧亚经济联盟，只剩下几个国家夹在双方的势力范围之间。而俄罗斯呢，也用军事行动画出了红线。除了前面提到2014年占领克里米亚半岛、分裂乌东之外，也支持在乔治亚境内的分离主义分子，甚至在2008年一度挥军 入侵乔治亚，而乔治亚呢，则是早在90年代冷战结束后就希望加入北约，只是至今也跟乌克兰一样还没有成功。美国的谈判代表在这个星期的协商之后呢，再度重申北约的规章非常明确，任何欧洲国家想加入都欢迎申请。So we are open to everyone, and certainly Ukraine is one of those countries that very much wants to become a member. And so they are going through the process. So we'll see where things go. The same is true for Georgia, which is the other country most often talked about. 那从谈判一开始，俄国就主张北约必须要承诺不再向东边扩张，而美国也早就扬言不可能答应这样的要求。经历1个星期的几场协商下来，双方似乎是越谈越僵，没有任何的突破。 We've now completed an intensive week of diplomacy in multiple formats. We stuck to our core premise of reciprocity. We were firm in our principles and clear about those areas where we can make progress and those areas that are non-starters. Оснований садиться вот в ближайшие дни вновь собираться и начинать эти же самые обсуждения я не вижу. 美方代表说，俄国不愿承诺撤军或缓和冲突，而俄国呢更是强硬，表示如果美国不肯让步，不排除派兵到古巴和委内瑞拉，也就是美国的后院门口，让局面进一步升温。Рассматривается ли вообще вероятность развертывания российской военной инфраструктуры в странах за пределами Европы? Ну, например, вот возьмем ту же Венесуэлу или Кубу. Я
Не хочу ничего не подтверждать, ничего не исключать здесь тоже не буду. 但是俄罗斯的立场如此强硬，也让美国觉得有一点点莫名其妙。因为加入北约需要全体会员国一致同意，而乌克兰的申请程序虽然正在进行，但其实法国和德国曾经表达反对。美国总统拜登的态度呢也是相对消极。根据《纽约时报》分析，理由呢有好几个，包括拜登不想被迫承诺共同防卫乌克兰的义务，还有呢，如果让乔治亚、乌克兰加入北约，踩到了俄罗斯的红线，那北约就要直接处理这些国家境内亲俄分离主义的武装冲突。同时呢，莫斯科也可以利用欧洲对俄国天然气的依赖，故意调整供应量，冲击欧洲的能源价格。总之啊，让乔治亚和乌克兰加入，恐怕会打乱目前的平衡状态，只会让欧洲局势变得更不安全。而俄国理论上也清楚欧美各国的立场才对。前美国驻俄大使麦克法尔表示，俄国在这一次谈判过程中一直要美国承诺北约不能东扩这一个美国不可能接受的条件，看起来好像是无理取闹，其实可能是为了逼美国和欧洲各国在其他俄国提出的条件上让步。这些要求呢，包括北约军力撤出波兰、波罗的海3国等东欧国家，北约不得把俄国纳入北约的中程飞弹射程范围内，也就是部署在乌克兰。另外还要让乌东独立建国的省份实施自治。那针对北约军力部署的要求，等于是要北约跟俄罗斯的势力范围边界退回1997年的状态。这样的关系重整远远超过乌克兰本身的问题，这可能才是普丁真正的算盘。只是目前双方虽然不排除用外交方式继续谈下去，却也都表示绝不害怕开战。Could you address the Deputy Foreign Minister's comments, Sergei Ryabkov, suggesting that that Russia could deploy forces or wouldn't rule out deploying forces in Latin America? If Russia were to move in that direction, we would deal with it decisively. As far as we're concerned, we are ready to move forward on diplomacy, and we are ready to go down the other path. And both of those, in my view, that question of which path is one that is facing us now. It's not facing us a year from now or 5 years from now. It's facing us in the foreseeable future. 最终开战的可能性高吗？美国、英国虽然表示不会出兵，但已经规划好史上最严厉的经济制裁。而北约秘书长则是强调，如果俄国入侵乌克兰，他将会付出重大代价，但还是希望能找出和平解决的方案，而不是以冲突收场。而白宫这边呢，则表示目前暂时没有安排下一场协商。看起来球似乎在俄罗斯这边，要施加更多压力让冲突升级，还是重新回到谈判桌上，目前暂时没有迹象。最无奈的呢，恐怕还是夹在中间的乌克兰人，既担心俄国重演挥军克里米亚的决定，又害怕北约无法有效的吓阻普丁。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的汉威跟你说，我问大家在去年4月台湾刚开放 AZ 疫苗的时候有没有去打呢？回应还蛮热烈的。有人家里的长辈怕疫苗副作用不敢打，那觉得做好个人的卫生习惯就好。那有人是成功说服长辈先打再说。那也有医护人员的观众说，虽然第一时间有资格，但是等到后来 mRNA 疫苗进来才接种，这好像也符合当时的民调啦。我记得并不是所有医护都马上就想去打。那另外还有一些回应是针对上一集疫苗犹豫的这个主题，有一位也是倾向不打疫苗的观众，他说有几个想法，包括打了还是会传染给其他人，所以打疫苗没有保护他人的效果，还有人体本身有一定的免疫力，疫苗只是防重症，但是为了担心不可知的中长期副作用，宁愿要做好个人可以掌握的防疫措施就好。那这部分呢，我有在查一下资料啦，其实去年10月有一些研究是针对已接种的人的传染力，发现他们如果被 Delta 和 Alpha 病毒株感染，再传染给其他人的几率，其实会比未接种的感染者下降6-7成左右。所以单就这一点来看，其实疫苗应该还是有保护别人的作用。那如果大家针对今天影片有什么感想呢？也欢迎继续在留言中用 hashtag 汉威跟你说，让我们知道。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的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接收所有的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